说，就是走路那个脚照样在走，手也可以摆动，然后呢，我耳朵还可以听到声音。那这个属不属于妙用？你暂时在你暂时还不属于这样修，还不太好，还最好是专注修止力，修止的力量，从专注入啊。你要是同时耳听八方眼观六路，这个还不在你初修的境界啊。不用心的状态下。但这种修法不太适合人类。就是我们如果从人体修的话，这种修法，我不是说这样入不了道，是这种修法慢，知道吧？有时候不太啊，修专注力。从一个，就说你走，你就全身心的在走，你不要边走边听着音乐，边还手还摆脚还动。如果你同时能收摄在一心里，你要是功夫很高可以。现在我觉得大家不行的话，就还是专注在你走就是只是走，你走路就放在走路上啊。有的师兄的意思就是啥呢？这种方式呢，就是属于妙用，因为我们没动心，没用心去做。所有的东西都叫妙用，吃饭也是妙用，睡觉还叫妙用。如果是从最究竟的说法嘛，都是妙用啊，都叫妙用。哎，就是每一个相都是妙用，但是这是成就者说的话。我们现在不是啊，叫散乱啊，叫分别啊。你都分成见闻觉知了，你都分成6份了，你这不是分别吗？哪个是你看见的，哪个是你听到的，哪个是你感觉到的？上下左右分得那么清楚，你这不是分别吗？你本能的分别着呢，你得先破这些，你先不要谈妙用的事。你就算天眼通、天耳通，你有五眼通，只要漏尽头不来，剩下的都不算什么，那不叫妙用。如果成道了，都叫妙用，知道吧？你成道了，喝水也是妙用，搬柴喝水都是神通，才能这样说话。搬柴喝水都是神通。吃喝拉撒睡都是佛法，这都是成道者说的。现在都不是，我告诉你，只要你有执着，都不是，都是你轮回的地方。造业嘛。真正成道的那种高僧大德，他是不是就没有戒都是？有没有什么？就是那种戒是不是对他就没有什么约束了呢？戒对他没有约束了。就还有没有约束呢？他连时空都没有了，戒律从何而来呀？他都无生，戒是不是属于人的？如果他连人都不是，他在真空境界里，他连人都，就说他进入那个的时候，戒律是束缚散乱的，摄心为戒也罢，首先250条600条，是不是放逸散乱放纵，是不是束缚人的？他都无人相，他没有人，谈何戒律呢？但是如果他视线是个，他如果但是这个真正成道者，他如果视线是个出家人，他肯定视线戒律相，知道吧？那就叫视线翻过来了。他不是在持戒，他是视线戒相，就是不一样了。因为那个散乱已经不影响他成道的，佛制定戒律是不是帮助你成道的工具？佛不是拿那些戒律给你弄了200万句让你遵守，是让你束缚自己的吧？佛不是个道德批来讲，他不是说你那样做就不道德，不是那样的。说你不喝酒就喝酒不道德，不喝酒就道德，他不是这样的。但他杀盗淫妄酒为什么戒呢？因为这个影响你入定啊，因为你没有定，你很散乱，你就不能够从梦中醒来呀。因为散乱就是你的梦啊，它是影响你成道啊。所有的戒是帮助你成道的工具，你都成道了，你要戒干什么？他度众生的需要吗？假如说我今天成道了，那我实现了出家人的相，那为了维护出家人在这个世界的众生，因为众生还在迷失嘛，他对出家人是有要求的，知道吧？说你一个出家人，你披着佛的身衣，佛说不能喝酒，为什么你喝酒？那我为了维护这个众生的，这个与我成道没关系了已经。那世界戒相是为了众生的成道了，因为为了大家对佛法升起信心，我实现一个戒律精严的相啊，我披上袈裟，法啊威仪啊什么都实现出来，戒律精严。但是佛制戒是为了我成道，那我成道了，那戒律是不是也要放下？所有都要放下。那为了众生对佛法升起信心，我是不是要实现一个出家，就是
持戒的孝，因为众生不持戒成不了嘛，那我也要持戒，世界戒孝嘛。就要，但是我如果不出家，我世界在家人的孝，或者在单身的孝，或者双生的孝，或者出家的孝，这只不过是为了众生的需要。因为所有的孝已经不影响你成道，所有的都是梦境啊。不影响你成道的情况下，你就叫示现；影响你成道，那就叫持戒。